大家好，我是点点家的 Renoa。大家知道吗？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，他们因为在睡眠中的呼吸道塌陷，而造成呼吸阻塞、呼吸很困难。而现在呢，Renoa 要来体验一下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，他们在睡觉时吸不到空气的情况。刚才体验了憋气30秒钟，体验到睡眠呼吸中止症，他们的患者在睡觉的时候，呼吸非常的不顺，然后我的头非常晕。如果说您有打鼾或者是肥胖，甚至越睡越累、睡不饱的状况，一定要尽快就医治疗。让我们大家一起2023睡出健康。